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啊，我看到也是在翻跟头啊。当然你翻跟头的时候呢，不一样。你女儿在那边翻跟头的时候，头就是一直往里边缩进去的啊，一直就是没抬，眼睛就没往外面看。然后呢，我看到你那个在翻跟头的是人是卷起来了啊，头往里面卷了啊，卷了啊。但卷的时候呢，那个头啊还是往外，时不时的会那个往外伸头啊，稍微抬起一点，看看地面啊，看看地面，因为那个虽然在空中翻嘛，因为离地面很近嘛，你要看后面那个看地面还看得见，看到那个地面，如果放弃的话，那有点可惜了啊。也可惜，可惜了啊！前面已经讲到，立威啊，威风的威啊，立威那个这个计划的话，连观音菩萨都出来了。如果这个时候放弃的话，太可惜了。大臣心里想，我也不能冒这个险了。冒这个险的话，冒这个险，万一这个真的成那个风险的话，那后悔都来不及啊，后悔都来不及。天上有天上的那个规则，地上有地上的规则。虽然天上的可以影响到地面，这是宏观的，但微观的去干预的话，有时候也挺困难的。所以说这里的风险评估啊，风险评估这个，要真的那个从显示到排除风险的话，至少有6个小时。那6个小时之内，那个也不知道要发生多少事情。呃他的想法是这样，然后呢，你呢那个时不时的眼睛呢，头会抬起来一点，看看下面的场景呢，觉得这个放弃有点可惜啊，有点可惜啊，大家都觉得这个，有一个有一个真空地带在，大臣怕那个出问题，因为他评估下来1、2个小时之内肯定是走不了的。再快的话，也从开始到这要5个小时，要6个小时，5、6个小时之内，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啊。因为地球人之间不能互相感应，发生了什么事情也不知道是善人呢还是恶的，他们就不管善恶心，搞了再说，他也不想冒这个风险。然后你那边呢也不想放弃这个机会就在翻跟头翻跟头，看到下面上，如果说已经你到空中看的话，就看得见已经立在那边的雕像了嘛。到了空中看，就是像灵魂到高维空间的，确实在那边。但是这个时候再放弃的话，好像有点可惜。一开始就没计划了也就算了，但已经到了这种程度，就放弃就可惜了这个就个人的心理想法是这样你说我知道了啊。好。